好，继续带您来到南美洲的秘鲁，在秘鲁的首都利马，偶尔您会看到店家门口放着整个水族箱的青蛙。那么青蛙要拿来做什么用呢？如果说要拿来卖，或是要拿来吃，或许观众朋友您不会觉得有什么特别，尤其阿美族的观众朋友很喜欢吃青蛙。不过，这一群青蛙是要用来打果汁的。打出一杯新鲜的青蛙汁，要先把青蛙打昏去皮，之后就直接放在果汁机里面高速搅拌，产生一杯血肉模糊的青蛙汁。这样的饮料在秘鲁的工人阶级中相当受到欢迎，因为人们相信喝青蛙汁可以治疗疾病，例如可以消除疲劳，或是可以治疗男性的阳痿。在秘鲁首都利马的街头，这样卖现榨果汁的店面很常见。不过，除了水果跟蔬菜之外，还有一个养青蛙的大水箱。不知情的游客可能会很困惑：水箱里的青蛙活跳跳。在秘鲁，青蛙汁是好几个世代以来的传统饮料，非常受到欢迎。很多这样的饮料店也都有贩售青蛙汁，会在客人点餐之后，直接从水箱中现抓新鲜青蛙。把青蛙从水箱里抓出来后，要先把青蛙敲昏，再去皮，再加上红萝卜、秘鲁特有种白萝卜的根，还有蜂蜜，一起放入果汁机中搅拌。过滤后，就是画面上看到的浅绿色的果汁。一口喝下肚，青蛙汁的爱好者说，喝青蛙汁可以促进健康。El jugo de rana, el extracto, yo vengo a tomar siempre acá, siempre en cuando es bueno para los niños, para la anemia.果汁店的招牌上写着，青蛙汁可以治疗骨质疏松症，甚至可以治疗阳痿。不过，这些功效的声明并没有确切的医学根据。Esta sustancia del jugo de rana no ha cumplido los estándares no de la FDA para poder ser mencionado como un medicamento. Por lo tanto, no tiene ninguna evidencia científica. Lo que sí es un complemento.不管有没有医疗功效，青蛙汁都是秘鲁很受欢迎的特殊饮料。有机会到秘鲁，不妨试试看秘鲁人口中的健康圣品。记者杜希、陈明文编译。